这人是谁？为什么你跟他亲密度这么高？不是，这上面不是写了吗？兄弟关系啊。兄弟关系，你兄弟叫孟玉甜心，头像用刘亦菲的是吧？铁汉柔情嘛，现在男生都这样。把他拉进来。那他身体不舒服，打不了。不用他打，开麦就行。他感冒了。你拉不拉？不拉我抽你。那我拉了啊。嗯。哎，海哥，那我都说了，感冒了，声音都变了。滚！